大家好 ，Every coin has two sides，直译就是每枚硬币都有正反两面。引申的意思就是任何事情都有两面性，也就是说，这个世界上同一件的事情，即便可能有坏处，但也未尝是好事儿。对于赵岭而言，野蛮过后与奉行，似乎要走回头路了。对于王一博而言，这就是街舞。如果撂挑子了，火速圈粉、流量造势的途径似乎便少了一条了。然而呢，很多思维的定性、思维上的惯性，一旦打破了，我们就会发现，另一扇窗户的风景原来更美，另一座顶峰的气象原来更新。深度加温度，新闻最专注。早春3月，万象更新，一切绿油油的生命都在扎堆中迸发当中。这个充满春天气息的时间点，其实也是各大综艺积极规划和安排全年爆点的紧张的节点，让广大街舞爱好者热血期盼的，这就是街舞第5季，也在这个春意浓浓的3月份悄悄地开启了。连续2季拉风拉流量的王一博，自然而然地成为了热议当中的热议，焦点当中的焦点。这就是街舞的导演陆伟在接受采访的时候故弄玄虚的透露说，第5季的队长人选依旧会在前4季的队长当中发出邀请，而且呢，重点是至少会有1位新的队长会加盟今年的第5季。这种的造势悬念感十足。那么王一博会继续承担流量挑起大梁吗？这个问题就像6粉已久的与奉行的话题完全是一模一样的。关于这个相当古老的话题，大家伙儿都知道，我也深入的探讨过的了。有兴趣的朋友们可以自行的回顾一下，其中更多的干货与更多的细节。这不，与奉行的搜索已经明晃晃的把赵岭死死的捆绑在了一块了。从搜索出来的主标题到副标题，都是赵岭主演的电视剧，而其他的内容，从演员表到宣传栏，通通都欠奉。这种近乎三无的骚操作，也就赵丽颖这3个字最拉风最抢眼。无论如何，传说当中的男主注定会是与奉行等待落下的另外的一只靴子了。无论他是肖战、任嘉伦，还是林更新、王一博。而从王一博目前的工作行程上看，今年王一豹队长的档期安排已经是基本排满的了。手头上的工作基本上都是杂耍抛球无缝衔接的那一种了。无可置疑的是，前2季当中王一博的表现可以说跟这就是街舞的节目互补度和粘合度极高，这2者之间明晃晃就是一种相互成就的那一种。一方面，通过这就是街舞这档子节目，更多的人了解到了王一博这个人，进而呢喜欢上了王一博这个人。这个武力值异常炸裂爆棚的街舞王队长，让更多的人感受到了街舞的无穷无尽的魅力。Old School Style 出身的他，同时也让舞痴舞者们一道见识了王一博扎实的街舞的功底，以及他那个人专属的一份秒学秒懂、活学活用的舞蹈天赋。另外一方面，王一博对这就是街舞节目的推广和宣传起到了异常倍增、非常关键的作用。要知道，超过80%的商业的赞助都是
奔着王一博队长来的。圈内最强招财王子真的不是浪得虚名的。这种几乎逆天的互补的关系，野蛮生长的剧组也是感同身受、心知肚明的。野蛮生长新闻我也是专题的聊过无数回的那一种了。这部剧既有赵丽颖过去的身影，也承载着赵丽颖急需的未来。编剧阿奈的编剧的功力，注定会是赵丽颖迎来大江大河、发力野蛮生长的重要的背后的推力来的。阿奈的《欢乐颂》都挺好，以及他的落花时节改编而来的相逢时节，都是热爆当年的热播剧来的。而野蛮生长更是阿奈早年创作珍藏许久、寄予厚望的一部女性创意题材。这个定位简直就是为赵丽颖度身定做一般的，相当的扎实，相当的给力。如果没有大环境影响，或者说大环境干扰的话，这部剧超越《欢乐颂》，超越都挺好，取得双重的突破可能性极高极大。因为阿奈的小说特别的有地气，特别容易产生出共鸣出来，而制造出共鸣和看点，恰恰就是赵丽颖的强项所在了。此外，阿奈的脚本还有一个不错的加分项，那就是都有一个相当扎心的共性人设。也就是说，女主大多都生长在不幸度偏高的原生家庭当中，跟着呢，凭借着自己的野蛮的生长和带血的奋斗，成为了一代的翘楚，成为了业界的精英。而且大量冲突的铺排并不妨碍女主们左右逢源，斩获事业，收获爱情。故事的主线虽然难免会落入了套路，但是呢，励志的能量比比皆是，影响力堪称非凡。成功交织着失败，开心交织着失落。赵丽颖和许半夏靠着自己的本事，凭借着性格上的优势，外加上贵人的提携，将一手的烂牌打成了王炸的超美超甜的大结局。看剧如此，夫复何求呢？这样热闹的追剧的场景听起来很魔幻，其实呢，实景里面做起来也会超然的。例如2020年街舞的期间，王一博单在抖音上的播放量每一天就能够净增长1亿。您没听错，一天1亿。总决赛当中有个哈林瑶、王一博抖肩舞的话题，同样的在抖音上突然之间就爆表了，爆火了起来了。几天下来播放量超3亿次，再次的数字出圈了，再次的风头无两了。可见这就是街舞依旧无法或缺哪怕一小块的王一博的互补和造势。然而呢，节目组现在已经悄悄地完成了招商的工作了，队长的人选在没有意外发生的前提下，基本上也是悄悄地敲定了。最受期待的王一博队长注定会暂别这第5季的街舞，注定会继续专注着自己红色加持下的红色演员的光荣的任务的。毕竟王一博在采访当中也曾大大咧咧地表示过，他
对于演戏很有野心，他的工作重心已经从 idol 慢慢转移到了实力派演员上面。即便这种转移夹杂着大量的国家层面的不可抗力，就像我最近反反复复提到的，并且不断冒汗的，也就是说，王一博的资源不断的快速升级，不断的热度加温。待播剧《冰与火》、维和防暴队、无名，步步都是未播先火了。甚至高大上的央视六公主都多次的反复下场，多次的反复代宣王一博的正在拍摄进行时的长空之王。这待遇，这热度，这关注，放眼内娱圈当中，已经完完全全是一骑绝尘的那一种的了。如果说王炸弟弟的热度属于已经烧上天的那一种外热，那么王炸姐姐的热度大致上属于花盛开的那一种内热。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因为与凤行是一部实打实的虐心爱情剧，大家伙儿都知道了，而仙侠剧都离不开凄美无边的爱情渲染和虐心故事。虽说套路太腻太旧了，然而呢，爱情是不会老的，是不会死的。各种虐心的方法，虐的其实都是人心中最柔软的地方。因此呢，桥段不怕旧，关键有人去受。擅长内热的赵丽颖现在已经接拍了2部的现实题材剧了，这一回接下来古装，杀他个回马枪。即便是属于角度3窟的下册，却照样能打扫一下自己的战场，整理一下自己的江湖。因为现在的内娱江湖实在是有点乱，就像《野蛮生长》的原著，也就是不得往生，它的副标题很有趣，也很抵死，叫做一位女奸商的混斗史。请注意，混斗与奋斗一字之差，差之千里。要知道，混即是乱，混即是烂。所以呢，所谓混斗，也就是要把满手的烂牌打成清爽的王炸出来。这个过程其实是一个相对更难也更漫长的过程来的。也就是说，无论是进还是退，赵丽颖的转型注定需要时间和等待。因为贵圈现在很乱很乱，所以呢，王一博不去参加第5季的节目录制，其实也挺好的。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因为众所周知，王一博的对手不是别人，一直都是他自己。王一博一直都在与自己的博弈当中，王一博一直都在向所有人展示着他要成为一名优秀演员的决心。而且在新闻我永远都与别不同的眼中，附加的好处还有2个，一个就是在自己的强项当中来回的拓展的话，其实也就意味着在舒适区当中打转而已。聪明的王一博绝对不会一味的因为喜欢，因为热爱，因为擅长而放弃下一个的新天新地和工作重点。
另外一个就是王一博不用再带胃去跳舞了，不用再熬夜吃火锅了。这两大好处您听到之后高兴不高兴呢？说白了，同样聪明的王大姐姐赵丽颖又何尝不是呢？正如编剧阿奈所说的那样，他说，两个翱翔天际的鹰，他们会在搏击长空的时候彼此呼唤鹰和，道声珍重，但永远不会像大雁一般牵手并进，只因为他们是鹰，天性注定